大家好，我是小杨。夏天天气热，容易出汗，要多给家人吃这些的饺子，5块钱就能做一大锅，清热解暑，上桌全家都喜欢。首先准备上一大把小葱，清洗干净之后改刀切成葱花，葱花这里我们要多切上一些，切好之后直接收入盘中备用。小碗里面打入4颗鸡蛋，里面加点食用盐增加底味，再来点白胡椒粉去一下腥味。这个时候往里面放入一半的葱花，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拌成这种状态就可以啦。锅中加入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鸡蛋倒入里面，用筷子快速的搅散。这里我们一定要用筷子快速的搅散，这样炒出来鸡蛋碎大小比较均匀。下面另起锅，加入食用油，油热之后往里面放入一把粉条，把粉条炸一下，看一下粉条瞬间就膨胀了，是不是非常的解压？我们做馅料的时候如果容易出汤，我们可以像这样炸一些粉条，它不仅特别的香，而且还特别的吸收水分。炸好之后装入盘中放凉。这里我还提前泡发了一些木耳，清洗干净再改刀切成细丝。像我们平时多吃一些木耳可以起到清肺的作用。然后再把木耳改刀切碎，切好之后收入盘中备用。这是昨天吃剩的半个冬瓜，去掉外皮之后再对半切开，把里面的籽去掉，然后再改刀切成薄片。冬瓜营养丰富，清热解暑，非常适合夏天使用。然后再改刀切成细丝，最后像这样切成冬瓜丁。切好之后收在大碗里面，往里面加一勺食用盐搅拌均匀，杀一下冬瓜里面多余的水分。搅拌好之后放在一边备用。盆中加入一碗普通面粉，可以根据家人口多少来选择，往里面加入一勺食用盐，然后再用凉水来和面，边加边搅拌，搅拌成大絮状。搅拌成这种絮状之后，再下手直接揉成面团。揉成这种光滑面团之后，盖上盖子放在一边休息一下。看一下，现在冬瓜已经杀出了很多的水分，把冬瓜直接倒在一个纱布里面，用力把里面多余的水分挤出来。这里我们一定要挤干一些，防止我们在做馅料的时候出汤。挤好冬瓜直接收在一个大碗里面，这个时候再往里面加点熟油，这是刚才炸粉条剩下的油，直接倒在里面就可以，特别的香。搅拌均匀，这样可以防止冬瓜二次出水。再把木耳加进来，炒好的鸡蛋碎也加进来，再放入刚才剩下的小葱花。这个时候再把炸好的粉条抓碎，看一下我们在抓粉条的时候是不是特别的解压。抓好的粉条直接倒在馅料里面，往里面少加一点食用盐，再来点十香粉，适量的蚝油，最后再来点混合味的花椒粉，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哇，这个馅料现在就已经闻着特别的香，忍不住已经流口水了。搅拌好之后先放在一边备用，这个时候把刚才和好的面取出来揉搓光滑，然后再对半分开，取其中一份直接搓成长条，分成大小均匀的面剂，上面撒一些干面粉防止粘连，再全部按扁，用擀面杖擀成周边薄中间厚的面皮。擀好之后把馅料包入里面，用我们平时自己习惯的手法捏成水饺的形状，这样一个大肚水饺就包好了。锅中烧开水，把包好的饺子依次下入锅中，下好之后用漏勺轻轻搅拌一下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这个时候盖上盖子，把水烧开。水烧开之后，我们再往里面加入2次凉水，素馅的我们加2次凉水就可以，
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，再次煮开。最后把饺子煮至全部上浮，肚子完全鼓起，就可以出锅美美的享用啦。像这样一道非常美味的素馅饺子就这样做好啦。这样用冬瓜做出来的饺子味道鲜美，皮薄大馅，非常的好吃，营养一点也不流失，里面加有炸好的粉条，这样吃起来特别的香，咬上一口里面还有浓浓的冬瓜清香，好吃不油腻，非常适合夏天使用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可以先动手收藏一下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